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尼罗河边。今天呢，我有一个非常奇妙的想法，那就是在日落时分租辆小船，然后在尼罗河上漫游，肯定非常的美。走，现在出发。首先呢，我要去租辆小船。其实我想到去租船，心里有点烦，因为我又要砍价。其实我真的不想砍价，就是该多少钱多少钱不行吗？但是在埃及，你要知道，你肯定要砍价的。如果你不砍价，你会遇到各种坑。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的尼罗河是多么的美，每到日落时分，真的让人陶醉啊！我觉得在这里可能有人要问我了，要不要坐船？前面 ，Yeah, China. This your boat? Yes. How much? I just want watch sunset and think around. 200, 1 hour. No, expensive for me. 50. 50? Yeah. Just the cross. Price for you? wallah 1 hour? 100. 我刚在这边问的价格啊，那边给我要200-300呢，我觉得100还是比较合理的。Good price. OK, This boat. OK, go, let's go. Let's go. 上船，哎呦，看这个船还挺大的啊，觉得可以坐10来个人都行。现在准备出发。这小哥跟我说，现在是看日落的绝佳时机。What's your name? My name is Mohammed. Our name Mohammed. My name is 小毛。Shama? Yeah. Welcome. This is Mohammed. Mohammed Saeed. Saeed, Mohammed Saeed, Mohammed Allah. 原始方法抽油的，现走现加油。OK， 哇 ，Go Go Go！ 哇，出发了，拜拜。1个小时，然后包一辆船，然后看尼罗河的日落，20块钱。看这边的都是金色的。我觉得我这个想法真的太棒了，我现在非常的激动。哇，站在船头，美，漂亮吗？太爽了！这就是美丽的尼罗河。这边是卢克索神庙，咱继续往一望无际的远方前行。我现在在船的这个船顶，尼罗河呀，几千年的文明就在尼罗河的沿岸。没想到尼罗河现在变得这么温顺。之前尼罗河每年都要涨水，自从上游修了阿斯旺大坝，然后尼罗河开始变得非常温顺，就像母亲河一样，没有洪灾，就这么平稳。Hello， 除了美还有壮观，我想不到其他的形容词。下面小哥开始放音乐了。现在船已经停了，然后就在这儿漂浮着，好安静。我想对大家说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真的要来尼罗河看一看，因为尼罗河太美了。OK，Thank you。他说我可以坐在这儿 ，Thank you。现在呢，我要赚一些旅行费用的。我还是给大家推荐最近我一直在用的土耳其玫瑰水，它是一款爽肤水，100%的梅花蒸馏水，零色素、零添加、零酒精，大家可以放心使用。并且在这里我向大家保证，它是土耳其原装进口的。怎么使用呢？洗过脸之后，直接把它拍打在脸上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看这个水是非常晶莹剔透的，它没有任何色素。然后身上是那种非常自然的玫瑰花香，真的非常好用。并且这玫瑰水中有抗氧化物质，会帮助我们的皮肤抵抗衰老。喜欢的朋友可以下单的，一共是2大瓶。最后在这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祝你有一个非常美好的一天，拜拜。